show my friend. This is my friend from Bangladesh. He make it working very good. Everybody car send here make. 今天我们就聊关于车的维修和喷漆。这种小型的家用轿车，全身喷漆，大概是人民币1800左右。这车刚才打过漆了。这部车打底、磨光、抛光已经有3遍。这个做得非常好。No, I give you。这个清漆，它最少打上半个小时，在其他地方最多就是刷上1遍。这帮清漆的。Very shiny。这清漆它就打了半个小时，我在其他地方它才打1遍。这部日产是我经理的车，临审时前风挡不过关，有3面被刮蹭，用于700块钱人民币。在卡塔尔生活的菲律宾比较喜欢本田，印度、巴基斯坦等其他国家比较喜欢丰田，或者日产。这些所有的材料都是从中国过来。这2罐大概是55卡币，大概人民币105块左右。租一个厂房，房租为2万人民币，再雇3位工人，自己就可以当老板。